大家好，我是群主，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在之前的节目当中呢，我给大家讲过一款来自于机械革命的轻薄本星耀14，非常有性价比的一个轻薄办公本。如果对这一类笔记本感兴趣的观众，可以通过公屏上这个按钮跳转到那期节目。那么那期节目播出完之后呢，很多粉丝点名让我讲今天这款机器。同样是14寸的电脑，但是这一款电脑的性能释放会更强一些也是来自于机械革命的无界14X Pro。那么首先明确产品的定位了，同样是14寸，但是它会更注重性能的释放表现。那么同时呢，它的机身就不会那么轻薄了也是相对厚重的这么一个14寸的电脑，但是它的性能释放要比那些纯简单办公的商务本要强很多，它的性能释放非常强，它的散热规格也会更高。那我们今天就来看一看这款无界14X Pro， 请注意它是有个 Pro 的，它之前已经出过14X 了它这个是 Pro 的我们来看看它的性价比如何，它的配置怎么样明确完了它的产品定位之后呢，我们先来看一看目前在售两个版本。一个是 AI9H365， 一个是 R7H255。R7 呢是低配版， AI9 呢是高配版。那么讲到这里，可能有的观众朋友就要问了，这高低配我选哪个低配版卖3800多，高配版卖4400。有人听到3800多这个价格的时候，突然就很心动了，对吧？很心动就是说可能他就想问了，我对性能的要求没有那么极致我只是希望这个性能能保证我多用几年，那么我就买这个3800多的低配版够不够用？和高配版的差距差了500多块钱，差距会不会特别大？那群主在这里就可以告诉大家嘛，这两款处理器只看这个芯片性能的话，其实在实际体验上用不出什么差别来，它们的性能也就差15%，你日常娱乐也好，办公也好，都没有什么差别。但是既然我们知道这一点的话，厂商比我们更知道，对吧？它是通过其他的方法来限制了低配版的这个性能释放。但是对于简单的办公群体来说哪怕厂商已经做出了一定的限制，这个 R7 3800多这个版本依然非常够用如果说你不需要那么高的极限性能呢，你不需要那么高的高配置所以说这个3800多已经够用了。那么它到底做了什么样的限制厂商通过什么样的方法限制了低配的性能，导致它和高配版能够拉开差距在后面我会讲到的大家跟上我的思路。好，那我们接下来就以这个官方宣传这个高配版为基准，在节目的过程中呢，我也会讲到低配版我们来现在看它这个大图的宣传都有什么。首先 AI9 这个处理器我就不说了是这个 AMD 的一个比较高性能的处理器LPDDR5X 8000百万次每秒的这么一个内存的频率那么这个内存的频率是很高的它相比于一些商务本只有那种5600的频率，这个8000的频率是很高的。那么请注意的是，低配版也就是那个 R7 的3800多的版本，它用的是7500它用的是7500，但是7500虽然比它低一点，但是规格也很高了已经能够比较出色的释放它的 CPU 和核显的性能了。那么高低配呢还是略有不同屏幕是一样的屏幕是一样的，都是高色域的500尼特，高刷新率高清晰度的。那么他说这个增光模组其实就是把这个屏幕变得更亮了，更通透了一些好，那么这里第二个不一样的点，后面我会讲到这些是总结，我就先不说了。1.3毫米的这么一个键程，通过这个键盘的图，大家也能看到它是上下左右全高的一个方向线方向键。那么这个全尺寸的键盘就是这个大小这方面还是不错的。1.3毫米的键程呢，其实不是很长就是作为一个办公用的话，经常打字比较多的话，1.3毫米呢，显然就是一般般这么一个水平打字就不会特别舒服了好，那么他告诉你什么双风扇、双热管这么一个散热，后面我会讲到这个散热规格的，一会儿我们会打开拆机图来看好，指纹开机键2合一，摄像头防物理这个防物理偷窥嘛，就是说在摄像头那里它会有一个拨片，可以把摄像头直接挡住，但是这个摄像头是没有那个人脸解锁功能的，你是直接通过键盘上面这个圆圆的这个电源开机键，它就集成了指纹识别，可以通过指纹解锁。其实群主我个人更喜欢指纹解锁我觉得更快更高效有的时候人脸识别不准。那么接口后面也会讲到这个图太小，我们一会儿看大图扬声器就不说了后面也会讲到的。这个扬声器吧，双扬声器，听个响的级别音质一般般，很一般我们接着往下说。好，这个大图AI 处理器我就不说了就是其实有一点这个 AI 的算力在的好，性能强悍，什么动力持久，告诉你什么独显级性能就不说了。它就是说它这个核心显卡比较强，确实是这个 AMD 现在处理器的这个核显表现还是不错的，有很多游戏是都能玩的，相当于多少呢？1060这样的这么一种独显这么个水平了好，然后他告诉你电池容量很大这些我们接着往下看就知道了，后面都会讲到的首先他说它这个外观
它这个外观呢，我跟大家说这个模具呢，当你拆开机器，然后看它这个模具的时候啊，你会觉得它有一点点像游戏本啊，因为它很注重性能的释放，因为打游戏就得释放强，性能就得强。那么它用在了一个这种核心显卡的版本上，然后通过这张图，大家也能清楚的看出来啊，它这个屏幕是可以开到180度的啊，可以开到180度，而且开到180度的时候呢，它也不挡屁股后面那个出风口，那么这一点是有利于散热的啊，是有利于散热。而且我们看到它的背面了没有？它这个背面的散热口也很大。也就是说，它是有3个出风口的，一会儿我会给大家讲到的啊。然后这个键盘，这个触控板我也说一下吧，既然已经展示出来啊，这张图上这个触控板就是一般般的水平啊，不会特别差，也不会特别好，就是很普通这种啊，4、5千块钱的那种笔记本用的那种触控板啊，没什么太多可说的啊。好，接着往下说，开始讲这个屏幕了啊，讲屏幕，它有一个高亮度的屏幕啊，其实刚才已经说了，120赫兹高刷新率啊，然后高分辨率，然后亮度也很高。然后还有一个100%sRGB 啊，但是呢，这个屏幕并没有给到你那种专业做图的那种色彩表现啊。如果说你是专业做图的这种专业的话啊，你是干这个工作的，或者你是学校学这个专业的，那么你对色彩色准的表现特别高的话，那这个屏幕还是不能够满足你特别专业的需求。它能保证的是你的日常娱乐办公就是看起来还不错，就这个色彩的表现，屏幕显示呢也还可以。那么屏幕是需要抽奖的啊。先说一下，它是屏幕混用厂商的，有的人买到的是华星光电的屏幕，有的人买到的是天马的屏幕啊。这个到时候大家根据自己购买的这个可以检测，可以看得出来啊，不是特别重要啊，不是特别重要，因为呢，基本上它这个规格的屏幕呢，干这些事情都能干啊，不会说用到哪个厂商呢就一定吊打另外一个厂商的屏幕啊，不至于，规格是一致的，只是可能有一些细微的差别。如果你就是不满意，你可以选择退换货嘛，对吧？好，我们接着往下说啊，这屏幕已经说完了。好，散热这里呢，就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图不完整，给大家看拆机图啊。把后盖打开之后，大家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双风扇双热管。刚才已经看到了，机器的地壳，也就是背面的放在桌子上那一面的，是也有出风口散热的。而且请看啊，它这2个风扇上面。2个风扇上面也就是在这个机器的屁股那里，它还有2个出风口，也就是说这个机器是2个大风扇、2个大热管，然后还有3个出风口啊，屁股那里有2个，也就是说这个机器的散热规格也确实挺高的啊。作为一个14寸的电脑来说，它很主打这个性能释放，那么在散热上也是下了一定功夫的。好，我们切回来，接着继续看啊。标配 LPDDR5X 32G， 也就是说你不用什么加装内存条了，它买来就是 32G 的版本，加上1T 的固态硬盘。但是请注意，这个内存条是不能升级扩展的啊，就是你买来 32G 就只能一直 32G 啊，板载的 32G 内存不可更换，不能扩展啊。那么硬盘是可以的，我们还是看一下这个拆机图，给你的2个硬盘位，左边这个蓝条啊，这里有一个，然后在右边这里还有一个啊，你是可以扩展。更换加装硬盘的啊，都是2280的硬盘位啊，是非常通用性是很强的啊，兼容性很强的这么一个插口啊，最高可以扩展到4个 T， 这个4个 T， 我觉得硬盘的孔位预留的还是不错的。那么 32G 不可更换的内存，可能说扩展性差了些，但是板载的这个内存8000的这个频率啊，性能会更高啊，可以支持更高的核心显卡的性能啊，所以说各有取舍。当然了，对一些工程师而言，他觉得哎呀，那完了。我可能跑一些软件得64G， 那么它不能扩展。对于一些专业工程师来说，也许是不够用的了啊。那么这一点还是更适合游戏玩家，或者说平时办公娱乐的这些玩家啊。好，这些用户。好，我们接着往下看。99瓦时大电池啊，这个确实是啊，我们这样图上也能看到，在电池上明显的写了一个99瓦时，那么这也是一个带上飞机的一个极限的容量了啊，极限的一个容量，它在14寸的电脑上给你塞了一个99瓦时的大电池，它在一定程度上可以保证你的续航。那么它官方说可以连续办公25个小时，轻度办公25个小时。当然了，不可能这么长时间的，实际也就是6个多小时，就是因为这个笔记本的性能很强，你用它来干活也不可能干太轻的活，也就是用6个小时差不多了。但是我觉得这个续航水平已经可以了啊，很多人测出来什么9个小时、10个小时的也有啊。当然了，我觉得我是根据这个实际的用途跟大家说这个续航，因为你是注重性能释放的用户，如果你是注重轻薄长续航的话，你就买那个轻薄本了，也是电池挺大的，然后续航时间比它还要长一点，对吧？就是每个人的定位是不一样的。那么这里要跟大家注意的是，讲到它的充电器了，它是一个圆口的充电器。这个圆口的充电器120瓦的这个圆口充电器，第一，它不占用那个 USB-C 口
啊，不用占用 C 口充电。第二就是它这个充电器来限制低配版本的性能。为什么？我们往下看啊，这里有个点，我先往下导一下，一会儿再看回去啊。请注意 PD 3.0 100瓦适配器，这里它告诉你了有3个模式，45瓦、54瓦和65瓦。那么如果你买的是低配版，它只给你这个100瓦的 PD 充电器，它在这里限制了性能，最高可以飙到65瓦啊。其实说它最高正常你标配更厉害的充电是可以飙到70瓦的，但是它只给你限制到这里，那么如果你买高配版，它给你的是这个不用 C 口的这个120瓦的充电器，最高可以飙到80瓦。明白我的意思吗？也就是说，本身芯片处理器没有太大的差距，但是它通过给你不同的电源，充电器变了。限制了低配版的性能。那么就像我刚才说的了，低配版只是办公简单的娱乐一下，这个性能够不够？绝对够用，绝对够用。也就是说，你要求不那么极致的人，你只是想多用几年这个性能的话，你就买低配版3800多已经够了啊，已经够了。但是这个 PD 100瓦的充电器，它只给你这个低配版是100瓦的这个 PD 充电器。为什么我要反复强调？因为这个充电器要占用一个 C 口来充电。跟高配版在这里也是不一样的。高配版那个充电器是不占 C 口的，这里还写了啊，是用的是一个圆孔充电器。那么这里区分开了啊，为什么性能不一样，我也给大家说清楚了。那么什么样的人适合什么样的机器，心里也该有数了啊。接着往下看啊。那么什么指尖灵动这个键程就不说了，我刚才已经说过了啊。键盘是有这个背光灯的啊，是可以在这个黑暗环境下可以开这个键盘灯。然后呢，方向键上下左右是全高尺寸啊，全尺寸啊。那右 Shift 键小一点不要紧，左 Shift 键足够大啊，足够大。回车键也可以啊，这个删除键也都 OK 的啊，也都是非常标准的这么一个尺寸，非常触控板面积也不算小啊。上面有个指纹，有个开机键啊，就是大概大家已经看得很清楚了啊。只不过这个 1.3 毫米的键程并不长啊，这个键程并不长，它并不像很多商务本打字那么舒服啊，这个键程稍微短一点，不过也不要紧啊，就是说这个价位呢是可以接受的，毕竟3、4千嘛啊，3800的、4400的，你也不能要求什么都那么完美了，对吧？然后这里告诉你的物理开关，刚才我已经说了，就在这个屏幕上方这里，摄像头上方这里有一个拨片啊，你把它一挡上，摄像头就可以关闭了啊。除非你需要开会啊什么聊天的时候再打开就行了。然后扬声器我已经说了啊，就是听个响的水平啊，非常一般的扬声器啊。好，那么它就有个什么跟电脑可以互传文件这么功能啊，家都有这样的功能，我就不多说了啊。当然还有很多厂商比这个做得更好的啊。那么几个模式刚才我也说了它们的区别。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接口呢还是很齐全的，无论是高配版还是低配版，它的接口都是同样的齐全啊，高速率的啊都是非常多的啊。首先在屁股这里，大家已经看到了，刚才说到屁股这里就是你合上电脑之后前面啊，在后面啊，2个大出风口已经看到了啊，然后中间一个是有线网口，那么40G 的 USB 高速率。那么如果你有大量的文件要导出，比如说导到硬盘上，导到什么 U 盘里啊，你可以用这个 USB 4去往外导数据啊，包括往电脑里导也是一样的。USB 4是40G 的最高速率啊，最高速率。HDMI 2.1啊是可以接外接显示器的。那么刚才这个 DC 口就是这个电源的这个圆口了啊，圆头的这么一个电源口啊，电源口。那么有3个接口是放到屁股这里的啊 ，USB 4也是放到屁股这里的，然后外接显示器也是可以的。然后呢 USB 4呢也可以外接显示器啊，也可以外接显示器。然后 USB 3.2 Gen 1是 5G 的 A 口。5G 的 A 口，那么它一共有3个 A 口，其中一个 A 口呢，就速度有点慢了啊 ，USB 2.0。那么如果你觉得这个速度有点慢，你可以拿来干什么呢？你可以拿来插一个蓝牙鼠标什么的那个接收器，对吧？因为你平时可能还是想用高速的啊 A 口了 C 口了，还有那个 USB 4的口，对吧？你可以用这个 2.0 啊来插一个什么接收器什么的，然后呢临时用一下也可以。全功能 Type C 口啊，这里还有个 C 口，也就是说它有3个 A 口，2个 C 口，对吧？这个 C 口呢是 USB 3的一个速率啊，它是一个10G 的，其实这个速度也挺快了啊，日常用一下传文件已经够了啊。然后 PD 3.0 啊 ，DP 1.4，也就是说这个 C 口是可以外接显示器。然后呢，就我刚才说的，低配版就是用这个 C 口来进行充电的啊，来进行 PD 充电的。100瓦那个充电器就是在这个口上充，就不是后面那个圆口充了。那可能有的人问了，我买低配版，然后我再买一个圆头的这个充电器行不行？可以啊，当然是可以的。这样的话，低配版也能够实现70瓦的性能释放了，高配版最高是
80瓦的 CPU 的性能释放，所以说它是通过这个电源的不同来区别了它这个极限的 CPU 的一个性能释放啊。最高的这个性能模式，最高的性能模式可能对于一些办公的人来说，可能他还不需要，对吧？那你完全就可以买低配版啊，但是就要占用这么一个 C 口来充电啊。好，那我就不多说了，就不重复了。然后这个3.5毫米的耳机耳麦接口是2合1的啊，很多电脑呢耳机口就只能用耳机，是不能连麦的啊，所以这一点它给到位了，我觉得性价比还是挺好的。这个耳机耳麦是2合1的接口啊，那么很多电脑我说的这个只能插耳机，它用的麦克风是哪里的？就是笔记本自带那个麦克风了啊，这一点给解释清楚。好，那么最后他说这个什么全国联保就不是全球联保了啊，全国联保主要零件都是给你保2年的，这个比很多品牌要强，对吧？什么主板啦，包括这个摄像头、风扇这些，不管是很贵的硬件还是便宜一点的硬件，它都给你保2年。那么很多品牌呢，它只是在核心硬件上，比如说硬盘、内存、主板这些，给你保2年。它给你保2年，然后什么风扇啊、摄像头这些就给你保1年啊。那么机械革命呢，通常都给你保2年，但是同时一样的啊，机械革命的售后服务网点啊、门店，相对于一线大牌呢要少一些。其实它也是成本能省一点啊，所以说它这个性价比会比较高。好，那么它官方的宣传图呢，我都已经说完了，我给大家补充几个这里边没有提到的一些信息。首先我们看看这个表格啊，它告诉你它是一个金属加复合材质的。那么通过实测，我们已经知道啊，这个14X Pro 的机身刚性还是不错的啊，机身刚性还是不错的。虽然它是金属加复合材质，但 A 面肯定是金属的啊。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产品的重量，确实稍微重一些了啊，1.5公斤了啊，1.5公斤了。它比那个星耀14要贵上。不是要贵，要重上啊，要重上450克，重了450克。那么那个就是比较轻薄的，1公斤左右啊，这个就是1.5公斤了。在14寸的电脑里啊，就不算轻了啊，就在14寸电脑里算重的，但是它主打一个性能释放还是可以接受的。那么这里还有一个补充，就是这个 WiFi 6的网卡啊，它是一个 WiFi 6E 的网卡，实际的型号叫 MT7922，是一个联发科的 WiFi 6E 的网卡，这是一个要补充的啊。然后呢，这里告诉你呢，32G 的内存呢，32G 的内存刚才已经说了是不可更换的啊，8000的频率啊，低配版是7500啊，也不说了，这刚才说过的地方我就不再重复了啊。然后这里告诉你啊，你买的就是 1T 版本的硬盘啊，无论你买这个3800的还是买那个4400的，都是 1T 的硬盘。这 1T 的硬盘呢，很多人检测出来是金士顿的啊 1T 的一个2280的硬盘。其实我看一下它的跑分啊，其实有人已经跑过分了。这是它金士顿硬盘的一个跑分的情况。那么在这个价位段啊，3、4千的这个价位段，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啊。当然不是最顶级的啊，但是是可以接受的这么一个性能。这是它硬盘的性能情况。然后我把页面停在了这个摄像头这里，这一点可能需要大家注意一下啊。这个摄像头拍摄的效果、清晰度、画质会稍微差一些啊，可能比很多4、5千块的那种商务本来说啊是要差一些的。一些主打商务轻薄那种笔记本摄像头会比这个好一些。这个摄像头呢，只能说你临时用一下吧。啊，你平常要是说注重这个自拍的这个摄像头的清晰度的话，可能比较差啊，这点需要注意一下。好，那么最后一个补充的点呢，就在这里啊，强调了这个性能这一块，我把它放在这个风扇这个图当中。为什么我要放在风扇这个图里呢？因为呢，它虽然有强劲的性能释放和散热，那同时也换来了比较大的声音。如果你跑满那种高功率的性能模式的情况下，那种高性能模式的声音会比较大一点啊，会比较大一点，但是也不至于尖锐刺耳到让人无法忍受啊，没到那个程度。但是它相比于一些同价位的那些办公商务的电脑来说，声音会偏大一些，因为它极限性能的释放也比较高，温度啊、风扇呢肯定是会更猛一些的。那么这一点大家需要自己斟酌一下啊，自己权衡考虑啊。如果你就是追求更好的性能的话，那你选它也是没有问题的。好，那么讲到这里呢，所有需要补充的点和它的这个配置规格大概也就说完了。我觉得适合什么样的人的购买已经很清楚了啊。最后我们就看看它的价格，低配版啊3840块啊，3840块，这个也就是这个 R7 锐龙这个版本啊。那么都是锐龙版啊，都是 AMD 的。高配版啊卖4400啊，刚才其实已经给大家说过了，在这里给大家再展示一下啊，就是它卖4400，一个3800多，一个4400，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就可以了啊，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可以了。群主把这两个配置啊都挂到评论区的置顶啊，都挂到评论区的置顶，你们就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啊，根据自己需求。同时呢，我会把那个轻薄的我也会挂上去，我多挂几个啊，大家到时候想买哪个你就买哪个啊。群主没有说就是说要强制或者说一定推荐某一个配置啊，大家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你是需要简单的办公，轻薄一点，便于出差，还是希望性能能强一点？除了办公呢，还能玩游戏，对吧？玩一些简单的一些画质不开到满的那些游戏也是可以的。那么我希望这期节目是对大家有帮助的，可以点点赞，点点关注，我们下期节目再见。